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林倩美食日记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做一下营养美味的腐竹炒木耳，颜色丰富营养美味的快手菜，前赞后看走好运哦。先将木耳用冷水浸泡一下，大概一个小时左右，将腐竹剪碎，然后用温水浸泡，最好盖上盖子，尽量保温，同样浸泡一个小时左右。把浸泡好的木耳多用清水清洗几次，然后捞出放置一旁。同样的，把腐竹清洗一下捞出，开大火烧热半锅水，待水烧开后，把腐竹放入锅中烫一下，可以让腐竹更加柔软。同样的，把木耳也放入烧开的水中烫一下，再捞出放入清水中回温。烧热炒锅，加入适量的植物油，待油热后，把蒜末加入锅中爆香，再将五花肉放入锅中翻炒，炒至五花肉完全变色，还可以加入几块西红柿，随即把烫好的木耳和腐竹还有少量的辣椒都倒入锅中，加入两小勺盐，少量胡椒粉，一勺酱油，翻炒几下，再加入半勺勾芡，就可以出锅了。色彩丰富营养又美味的腐竹炒木耳就做好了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喜欢本视频，记得关注我们，听说点赞留言转发的人都是好看的人哦。谢谢收看，下期见。